宝子们，囤货末世看腻了，今天发个不一样的。下面正文开始。今天是2035年的第一天，也是末日的第七年。我叫宋念，思念的念。这是我的末日生存记录，也是人类的末日生活记录。没有重生，没有异能空间，这是属于我们每一个人的惨烈现实。当我从睡梦中醒来，阳光照射在我身上，是个久违的晴天。我愉快地伸了一个懒腰。每年的这一天，我都会让自己放松地休息一天。拿出2028年的日历，翻到最开始那一张，在1号那里划了一个小小的痕迹，这已经是这小小一片地方的第七条痕迹了，也预示着这是我在末日生存的第七年。可能很多人会说这件事一点意义都没有，但是我们生活在这个世界上，又有什么事情是有意义的呢？活着，无非就是在一件又一件没有意义的事情里过完每一天。虽然这样的计时方法不够准确，但是在这种情况下，也只能迷迷糊糊过着，没有人会在乎这种小事。日历的第二页，有一个小小的圈，2月5日，我的生日，马上我就20岁了。这场灾难来得很突然，但也可以说是早有预料。他带走了我的亲人朋友，也带走了大部分的人类。2023年，某岛国排放核污水的事件闹得沸沸扬扬，虽然一开始大家声势浩大地讨伐他们，但随着时间的流逝，越来越多人发现自己的抵抗并没有换来什么进展。慢慢的，越来越多的人失望，放弃，人们安慰自己也并没有发生什么严重的后果，大不了就活得短暂一点。也有人持着反正我也不生孩子，就这样罢的摆烂心理。在愤怒、挣扎、痛斥、讨伐都无用的情况下，人们选择了麻木与沉默。时间就这么慢慢地流逝着，生活也在照常地继续着。某国排放核污水这件事没有人提及的话，也没有人再去议论，一切好像朝着一个很好的方向发展，但也只是好像罢了。2028年，我叫他末日元年，虽然听起来还挺中二的，那一年我13岁，初二。幸运的是，末日来的时候正值过年，每一家多多少少都有很多物资，这也为国人的延续提供了很大的帮助。刚开始爆发的时候，其实和核污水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，先闯入人们视线的是美利国研发的丧尸病毒。在这之前，虽然很多关于美利国在偷偷研发生化武器的传闻，但大家最多就是口嗨罢了，毕竟没有证据。但2028年，大家都在热热闹闹过春节的时候，丧尸爆发了。我永远记得那一天，当时我和爸妈以及宋石弟弟正在家里苦兮兮地解决过年的剩饭剩菜，第一天准备的年夜饭吃到第三天都有剩的，我和宋石都快吃吐了。虽然老妈的手艺确实很好，但三天也没什么新鲜东西，年夜饭再丰盛都会吃腻。但谁让今年的年夜饭地址选在了我家，最后一大桌子只能由我们四个解决。就在我们吃饭的时候，突然间爸妈的电话都响了起来，一时之间本来安静的客厅都热闹起来了。然后我们就被亲戚朋友们通知了，各大机场有人发疯，咬死了很多人，让我们赶紧去多买点吃的在家放着。因为亲戚里有做生意的，消息很灵通，于是我们马不停蹄去买了很多东西在家放着。后来再想起来，觉得我们真的是很幸运的了。如果那个时候再晚一点被通知，可能我们早就死了。虽然现在活下来的也只有我一个人了。在我们下去买了一趟物资，本来还要再下去的时候，宋石站在落地窗前看着什么，然后他害怕地叫住了我们。楼下传来了撕心裂肺的惨叫声和野兽般的嚎叫声，我们小区沦陷了。就在那短短的几小时，爸妈紧急地整理家里的物资，零零散散也只够我们三个人吃一个多月。最开始我们还抱有国家会很快来救援的念头，但为了保险起见，我们还是做了严格的规划，减少了每日的食物摄取量。那个时候水电还没有停，网络也还有，人们互相在网络里报平安以及求救，各种各样的丧尸视频在网络上疯传。这个时候大家也无暇顾及这些，对于活下来的人来说，网络上疯传的视频反而给了人一种安慰，类似于还有很多人活着，我们的国家早晚会来救我们的想法在评论区扎堆出现。我们经常能听见枪声、飞机的声音以及爆炸声，这些是我们那个时候唯一的慰藉。我们知道还有人活着，也知道我们的国家在想办法救我们。初期，我们通过手机每天联系着亲戚朋友们，在家族群里互相鼓励，那些再也没说过话的账号，大家都默契地忽视掉。后来过了大概半个月的时间，枪声慢慢没有了，网络也停了，我们彻底陷入了与世界断联的状态。万幸的是，水电还没有停，我们满心期待的救援迟迟没有到，反而处境更糟糕了。妈妈当机立断，把家里所有的容器都拿来装水，她和爸爸开始减少每天的食物用量，我们一天只吃一顿，以求能够支撑下去。虽然这个时候家里的食物照常吃还是足够支持一个月，但总是要多做一手准备的。爸爸妈妈什么都没有告诉我们，但我能感觉到他们已经有点绝望了，他们不知道我们能不能等到救援。宋石很乖，他才7岁，在家里不哭也不闹，吃得很少，饿得咕咕叫也不会耍脾气。家里的零食都被分给了我们，一人一半，饿得受不了可以垫垫肚子。爸妈每天只吃很少一点点，只够他们活下去的一点点。我知道他们在害怕，如果可以，他们希望我和宋石能坚持等到救援。我和宋石看见了，我们也默默地跟着他们，他们吃多少我们就吃多少，他们没办法妥协了。他们当时红着眼睛看着我和宋石，我们没说话，只是边吃边流眼泪。又过了一个月，家里的食物还是慢慢见底了，所有人都是这样。我们已经见到有人跑出去想找点物资，但是被成群的丧尸咬死了。我们也看到了别的楼里有人从窗户上掉了下去，爸爸妈妈把我和宋石从落地窗前赶走，不让我们看。宋石悄悄跟我说，他认识那一家人，是他的同学苗苗的爸爸妈妈。他问我，苗苗的爸爸妈妈是自杀了吗？那苗苗怎么办？我沉默了，没有说话，只是抱紧了他。他好像知道了什么，发着抖在我怀里，默默掉眼泪。后来我们再也没有说过这些事情，每天跟爸妈一起吃着仅够活着的饭菜，那些零食再也没有动过。这一个月，我们浑浑噩噩的活着，吃完了每天的饭，就找地方瘫着，一动也不动，什么也不想，什么也不干，这样就不会饿得快。
有一天，我们听到了砰砰砰的声音，不知道从哪里传来的，好像是砸门声，然后是尖叫声和丧尸的嚎叫声。爸爸妈妈赶紧把我和宋石推到房间里，然后每天轮流拿着菜刀在门口守门。这样动静在整个小区持续了七八天才彻底安静下来。我们家住的不是很高，可能他们也害怕门还没砸开先被丧尸吃了，所以基本都在高楼层徘徊。很少的食物加上每天神经紧绷，他们很快的消瘦下去，有点啤酒肚的爸爸现在像个包着皮的骷髅。在家里的物资已经只剩几天的分量时，爸爸决定要出去一趟。有人在外面飞无人机，里面在说组织人一起在小区附近的超市和小卖部里搜寻物资。爸爸跟妈妈说他要出去一趟，妈妈没有阻拦，说要一起去。爸爸没同意，他们这么多天第一次当着我们的面吵了起来。吵着吵着妈妈哭了，然后拉着爸爸走到厨房小声说什么。我到现在也不知道他们说了什么，但是他们谈完后爸爸松口同意了。那一天我们很罕见的吃了一顿饱饭。第二天爸爸拿着棍子把水果刀给妈妈，把我和弟弟的空书包背上准备出门。临行前爸爸把菜刀给我，告诉我如果他们没回来，我们就要学会自己保护自己了，不要放弃希望，相信国家一定会来救我们的。弟弟小声啜泣着把我们攒的零食从房间拿出来，哭着说这些零食还有好多，家里还有吃的，可不可以不要去。其实后来想起来，对于孩子而已的多，从大人的角度来看却少得可怜。那天真是无比漫长的一天，他们走了之后，我紧紧攥着菜刀和弟弟趴在落地窗前一直盯着楼下。他们很顺利地进入了超市，却在出来的时候出了意外。一个丧尸抓住了一个大叔的手，爸爸就在他的旁边，大叔努力挣脱着，着急之下把丧尸往爸爸那里一推，消瘦的爸爸一个踉跄倒在了地上，声音吸引了一大波的丧尸。妈妈拿着水果刀冲着丧尸的脑袋扎过去，把爸爸拉起来，爸爸把包往他怀里一塞，我们只能看见爸爸说着什么，然后抬起了手。然后爸爸朝着另一个方向狂奔，妈妈抬起手肘擦了擦眼睛，然后跟着剩下的人朝着家跑了起来。我们在楼上都能听到爸爸的叫声，大波的丧尸像黑色的浪潮一样把他裹挟进去。我遮住弟弟的眼睛，没让他再看下去。我能看见爸爸努力抬着头朝着我们的方向望过来，他在找家，在找我们。妈妈回来了，带着两大包吃的和哭红的眼睛。我和宋石什么都没有问，就好像不问出来就什么都没发生一样，可是我们心里都清楚不是的。那天晚上宋石偷偷跑来我的房间，小声叫我，然后问我能不能在我房间打地铺。我同意了，这些天他已经很坚强了，我知道他一直都是害怕的，但他没有说出来，而今天爸爸的去世刺激到了他，但他也只是提了这么一个小小的要求。晚上他躺在地上突然叫了我一声姐，我也睡不着，干脆听听他要说什么。他在那小声叨叨，爸爸昨天晚上跟我说，如果他今天回不来了，我就是家里最后一个男子汉了，让我一定要保护好你和妈妈。我没有说话，这些事情本就有预感。宋石继续在那小声叨叨，姐姐，我一定会保护好你和妈妈的。我笑了笑，只是对他说，你现在还需要我们保护呢。他哼了下，我一定会很快长大的。嗯，快点长大吧，宋石，不需要保护我，能保护好自己就行了。我和宋石从那之后多了一个爱好，就是在站在窗户边盯着楼下，我们的爸爸在下面，那个年轻的小老头在丧尸群里蹒跚着。家里的物资还是慢慢的没了，但是这个时候小区里已经没有多少人了。妈妈开始两天吃一点东西，我和宋师爷每天只吃一点点，我们每天都祈求着救援快点到。虽然我们很绝望，但是不祈祷我们还能做什么呢？我们不知道，所以也只剩下了祈祷的本能。每一天都很漫长，我们昏昏沉沉，不知道时间的流逝，有时候起来是夜晚，有时候是白天。我们三个人挤在妈妈的卧室里，妈妈起来了就把我们叫起来吃点东西，然后继续睡。终于我们又听见了熟悉的枪声，我们等到了救援。后来仔细回忆，也才过去了三个月多一点，但是在我们的记忆里，那段时间极其漫长。军队接我们走的时候，我们看见爸爸和别的丧尸一起被打倒在地，然后彻底不动弹了。那是我记忆里和爸爸的最后一面。在车上，我们遇见了那个推爸爸的大叔，他不敢看我们，从始至终低着脑袋，看着五大三粗的大男人，恨不得把自己缩成鹌鹑。他的身边是一个很温柔的阿姨以及他们的女儿，看着跟宋时差不多大的小女孩，能看出末日前白白嫩嫩的影子，但此时也瘦得可怜。妈妈什么都没说，我和宋时也是。而他们一家人好像更愧疚了，偷偷地看着我们。后来在安全区生活的时候，经常可以在家门口看见一些吃的和用的，零零散散装在袋子里。妈妈收了几次，后面就不肯再收了，因为她在安全区找到了工作。她拿着第一个月的收入，买了些零食放进新送来的一袋食物里，提着出了门。后来我们就再也没在家门口看见那个熟悉的塑料袋了。在安全区，我们听到有被救回来的人哭着质问他们为什么之前不继续救援，隔了这么久才来。军人们红着眼眶，没有说话。后来我才知道，他们不是不想救，而是没法救。最开始事情发生的太突然了，折进去了很多军人，丧尸的基数太多了，网络信号断了之后，各个地区都没有办法互相联系。最开始尝试救援的时候，因为人手和武器不充足，搭进去的人比救出来的还多，更甚至有人想要乱世当英雄，居然跟部队抢武器，只能紧急叫停救援行动，解决内乱，然后再攻打存储武器的地方，存续力量进行后续救援。人手只有这么多，哪怕他们不眠不休也救援不过来，只能从城市外围往里面推进。华夏这么大，总有人会先被救出来，有人后被救出来。那个女人大哭出来，她的家人都死了，只剩她一个人了。她的丈夫和两个儿子就死在救援来的前一天，因为家里已经没有食物，才想冒死出去寻找物资，没想到第二天救援就到了。女人哭完又大声的道歉，没有人怪她，可她还是死了，她自杀了。在到达安全区的第二天，在安全区生活的三年，
大概是末日里我最宁静且快乐的时光。那个时候妈妈和弟弟都陪着我，妈妈走的时候带走了家里的日历，把我们生日那天都画上一个红色的圈，又在爸爸去世那天写上了爸爸的名字。后来这个日历上又增加了两个名字。在我独自流浪的那几年里，我才懂妈妈说过的话，死去的人已经死了，可是活着的人总要有些什么期盼。妈妈这么说的，也是这么做的。虽然日历永远停在2028年，没有什么记录时间的真实性，但是每画掉一天，画完一整本，就又到了新的一年。我们靠着日历计算日子，生日和过年的时候会想着办法吃好一点，爸爸的忌日会朝着家的方向插一朵小花。妈妈拿着日历画了三年的日期，后面我和宋石拿着日历画了两年，现在只有我拿着日历继续着他们的工作。在安全区里，妈妈干着后勤的工作，和别的叔叔阿姨们在种植区和畜牧区工作，而我和宋石则被送进了安全区的学校。说是学校，其实就是一栋很小的房子，所有孩子白天都被安置在这里上课和体能训练。整个安全区16岁以下的孩子都挤在这小小的房子里，却也不显得拥挤，因为孩子只有四五十来个。晚上我们被妈妈接回家，但是一大半的孩子都住在这里，他们的家长要么已经不在了，要么就是军人。安全区到了16岁的孩子则会被安排进探索队，跟着军方一起清理安全区周边的丧尸。这一场末日让所有人都飞快成长着，每个月都会有人牺牲，也会有人继续加入军队或者探索队。这里有各种各样的人，都有着各自的故事。住在我们左边的哥哥很少在家，每天跟着探索队出任务，他家里只有他一个人了。他的父母死在了末日的第一天，一年后他就搬走了，他达到了军队的要求，参军去了。后来这里住进来了一个奶奶和他的孙子。住在我们右边的是个漂亮阿姨，她每次看见我和宋石都会开心地招呼我们，给我们东西吃。她有时候会愣愣地看着我，好像在透过我看着什么一样。后来妈妈告诉我，过年的时候她跟她老公吵架了，她老公带着女儿回婆家过年了，她没去，然后丧尸爆发，她和她的家人都失去联系了。她的女儿跟我差不多大。妈妈有时候在骂那些外国人，骂那些国家，又骂这个世道。骂着骂着又长长地叹了一口气。比较开心的是，我在安全区有朋友了，是之前的同学，虽然没有几个，而且以前也不认识，但是听到以前是一个学校的时候，我们就自然而然地凑到了一起。宋时也碰到了一个之前他不是很喜欢的小孩，但是很罕见的，现在他们玩到了一起。不过也能理解，毕竟都经历了这么多事情，以前的小打小闹真不算什么。2031年，我16岁，宋时10岁。三年的抗争，丧尸已经基本灭绝了，在国家有意的训练下，剩下的那点丧尸已经不能对人类造成什么威胁了。一切好似在往好的方向发展的时候，一个噩耗传来。妈妈检测出了癌症，她的身体这几年一直都不太好，我们都以为是饿的，想着办法给她补身体，一直没有成效。直到那一天，我们才得知这个消息。更可怕的是，这不只是个例，安全区立马进行了一次全民的身体检查，发现了一半人都患有癌症，多是年龄较大和较小的人，我和宋石没有事。通过这件事情，我国排放核污水这件事又进入了人们的视线。紧接着，通过检测发现，土地和水源都带有核辐射，也就是说，我们种出来的食物有问题，喝的水也有问题。我们时时刻刻处在微量核辐射的世界里。一时间，安全区愁云密布，青壮年没有事情的原因可能是身体素质够好，一直在核辐射中反而有了一定的抵抗力。当然不是说完全没有影响，只是这些影响在身体中沉淀了，等待着爆发的那一天。因为前几年的丧尸危机，医药品缺乏，我和宋石只能眼睁睁看着妈妈越来越虚弱。我们也知道，就算有药品也没有用，和平年代都解决不了，更何况现在。这次疾病的排查后，所有安全区都很绝望，虽然保留了战斗力，但是新出生的孩子们身体都出现了极大的问题。妈妈倒是没有什么感想，她很开心我和宋石没事。有一天，她突然对我说，念念，爸爸和妈妈都不需要你保护弟弟，如果之后出了什么事，一定要抛弃弟弟才能活下去，你就抛弃弟弟，爸爸妈妈都不会怪你的。然后她又对宋石说，你已经是大人了，一定要记住你们永远是最亲的人，但是如果碰到只能活下去一个人的情况，那就只顾好自己就可以了。说完这些话的第二天，妈妈去世了，她就像有预感一样给我们留下了遗言，然后去找爸爸。我们没有把妈妈埋在安全区，而是带着她的骨灰，争取有一日回家的时候把她埋在家那边跟爸爸一起。妈妈去世后，核污染这件事在世界各地爆发了，我们国家还好，有政府镇压，没有什么大乱子，很快安宁下来。但是其他国家开始了大乱斗模式，当外在的威胁消失后，人类又开始了内部斗争，不知道该说是可悲还是好笑。16岁的我和几个认识的朋友一起加入了探索队，我代替了爸爸和妈妈的角色，和宋时在末日里相依为命。现在的探索队已经不再是跟丧尸斗争了，我们在变为废墟的城市里奔走，寻找着药品和可能没有被感染的土壤、水源，这些是我们仅剩的希望火种，哪怕再微小，我们都得寻找下去。宋氏很懂事，我不在家的时候，他要么晚上睡在学校里，要么就自己回家做饭。如果生活能一直这么下去，该多好好。加入探险队的两年后，回到安全区的我被老师通知宋氏进了医院，跟妈妈一样，他也得了癌症，这是很常见的现象。医生跟我说的时候，我麻木地这么想着，安全区里的老弱妇孺越来越少，基本都死于核辐射导致的各种癌症以及并发症。宋石好不容易养起来的肉又没了，他躺在病床上，有些不好意思地笑着，笑着笑着又掉起了眼泪。我请了假，开始在医院陪着他。他一天比一天虚弱，开始还能吃下点东西，慢慢的什么也吃不下。我们都在等着死神的判决。宋石病情的恶化比我想的要快，毕竟孩子的免疫力总是要弱上很多的。当宋石已经躺在床上极其虚弱的时候，我们听到了石俊的死讯。
他是那个末日前和宋时不对付的朋友。我借了医院的轮椅，带着宋时去参加了时军的葬礼。参加葬礼的还有学校的老师和孩子们。以前四五十个的孩子，现在只有零散的十几个。时军的父母早就死在了丧尸的嘴里，最后只有我们这些跟他认识几年的人来给他送别。参加完葬礼后，宋时也快不行了。那天他很艰难地吃完了一碗粥，然后对我说：“姐姐，你不要难过，我要去找爸妈了。对不起，留下了你一个人，等你老了再来找我们吧。关哥哥喜欢你好久了，他当我姐夫挺好的，我同意你们的婚事了，不过不能那么早嫁给他，拖他几年，让他知道珍惜你。”留下遗言的宋时在那天下午闭上眼睛，我麻木地给他处理着后事，第二遍进行那些流程，我已经很熟练了。12岁的宋时真的很瘦很小，烧出来的骨灰都很少，在墓园里我抱着他的骨灰嚎啕大哭。顾安在我身边陪着我，我第一次抱住他哭着说我没有家了。顾安轻声说他给我一个家，我只是一个劲地摇着头，我知道那是不一样的。12岁的我怎么也想不到我会在18岁的时候安葬12岁的弟弟。我以前梦寐以求的成年礼，原来竟是一场彻头彻尾的悲剧。安全区的人越来越少了，我们找不到干净的土壤水源，更找不到无污染的环境。我们见证着一次又一次的失去，看不到未来，也看不见希望。科学家提出了一个方案，全票通过了。安全区决定建立封闭的地下避难所，用过滤器过滤地面的空气，使用处理后的土壤以及过滤地下水。而我决定和探索队的伙伴以及顾安告别，我决定离开安全区。顾安试图阻拦我，但他发现我很坚决。临走前，他问我为什么一定要走，我们一起生活在地下避难所不好吗？我沉默了片刻，告诉他，很久以前，我对未来的期待是考上一个好的学校，然后挣点钱，去看遍祖国的大好河山，我一直都热烈地向往着自由。我告诉他，我才18岁，我不想永远生活在暗无天日的地下，看着人造的阳光。我说，我可以死在路上，但我不想在地底腐烂。活着不好吗？他不理解。活着很好，但我不希望只是活着，总有比生和死更重要的事情。我没有告诉他，我也检测出了癌症，不过只是初期而已，医生告诉我，药品和治疗可以延缓我的症状。我见过太多因为癌症在病床上痛苦的人，我拒绝了他。我离开的时候只带走了宋氏和妈妈的骨灰，一张全家福，一本破旧的日历，几套换洗衣服和一些吃的，一把武器。东西不多，一个登山包就搞定了。我离开了安全区，向着家的方向慢慢走去。安全区外面的世界是荒芜的，没有了人类的存在，植物疯长，人类建立的城市在没有人类的短短几年间已经被大自然入侵。几年的时间，没有食物的行尸走肉们早已风化成枯骨。我慢慢走着，走了大概一个月的样子才走到家的附近。还好沿途总有能搜索到物资的地方，这也得多亏我们国家人口密度大，基本都能看见各种店面的存在。小区破旧不堪，楼下是白骨堆积，很好，很有恐怖电影的氛围。我在其中一堆白骨下挖了一个洞，把妈妈和弟弟的骨灰放进去。那里是爸爸倒下的地方，我让他们团聚了。虽然确实不知道哪个是爸爸的骨头，但大家都是邻居，他们应该不会在意这些小事吧。拿了一块木板插进去，拿出早就准备好的一小瓶油漆，这个玩意在安全区太贵了，还好我提前买了。干完这些事情，我在原地跟他们说了些话，先是念叨我最近挺好的，又是跟他们说大家已经决定要搬入地下了，因为他们现在已经骂不了我了。于是我跟他们宣布我要去旅游了，这是我一直以来的梦想，如果他们泉下有知，希望他们能保佑我。最后我站在这个简陋的坟前轻声说，如果世上有灵魂的话，希望你们能跟着我，我带你们去看你们之前没有看过的东西。我离开的时候什么也带走，反而将我最重要的东西留在了这里。风沙吹过，旁边的大树沙沙作响，就好像他们在回应我一样。满是白骨的地上插着一个简陋又破旧的木牌，上面写着送殿的家。有家人在的地方就是家。在后面几年的旅途中，我曾经回过安全区。我在旅途中遇到一个孩子，在一家超市的储藏间里，这个女孩躲在里面守着很多食物，独自生活了七年。我不知道她叫什么名字，我尝试着跟她说话，她就只是愣愣地盯着门口的方向不说话。最开始她有点害怕我，但是我陪她待了几天，她终于有了点反应。我问她愿不愿意跟我走，她猛地震了一下，然后从墙角翻出了一张破旧的纸张递给我。我接过纸张打开，上面是有些潦草的字体，我的女儿叫唐小小，2023年出生，如果有好心人找到她，希望您能把她带去安全的地方，让她做什么都可以，只要给她一口饭吃，让她活下去，谢谢。我眼睛有些发酸，她被父母藏进这里的时候才五岁，这几年我不知道她怎么过来的，她的父母又是在什么样的情况下把她一个人放在这里，又留下了这样的字条。他们到死都满怀希望，希望自己的孩子能好好活下去。我轻轻抱起她，决定带着她往回走，把她送入安全区，听说地下避难所已经在加紧打造了，只有那里她才能活下去。12岁的孩子却比一般七八岁的孩子还要瘦弱轻飘飘的。走出超市的时候，唐小小突然猛烈挣扎了几下，小手指拼命朝一个地方指着，喵喵叫着。我顺着他手指的地方看去，那是一片堆积很多杂物的废墟。我走进那片废墟，只听到一声软软小小的叫声从深处传来。我轻轻靠近，是一只小小的三花猫，它对着空气嗅了嗅，小小的可怜的叫了起来。我把它抱出来，它也不认声，蹭着我讨要食物。我只能把香肠拿出来喂了它，也还好我在上个安全区换的东西多，不然还真不知道有什么能给它吃的。带着一只猫和一个小女孩，我踏上了回安全区的路。顾安看到我很惊喜，告诉我地下避难所快建好了，大家都准备往里面迁入了，我回来的刚刚好。我只是摇了摇头，把唐小小递给他，告诉他这是我捡到的孩子，父母已经不在了，把他一起带进去。
我们的国家不会放弃任何一个孩子，哪怕他无父无母，在安全区也能得到很好的照顾。顾安眼眸暗淡，他知道他改变不了我的决定，他又亲自送我离开。唐小小很舍不得我，一直掉眼泪，我安慰了他很久，给他留下了一张我的照片。他宝贝一样抱着我的照片和父母留下的字条，眼睛水汪汪的。还有那只三花猫，我一直没有给他取名字，本来想把他一起留在安全区的，但是他不肯留在安全区，非要跟着我。实在没有办法，我只能带上他了。哪怕我也不知道我还能活多久，我们后面会遇到什么。也许我是害怕寂寞的，地下避难所建立后，这偌大的地方只会有我一个人的足迹。所以当他拼命地冲出来跟着我后，我动了恻隐之心，带上了他。至于该死的核辐射以及癌症，都见鬼去吧。在20岁这一年，我又多了一个家人，他是一只小小的可爱的猫猫。我给他取了一个名字，宋生生，生生不息的生生。就正如我们每一个人，也正如宋生生自己。我们顽强坚韧地存活于这个世界上，纵使磨难万千，我们仍生生不息。全文完。